他就没有船厂，其他大概都做双体客货船。那双体一般的架构大概是什么？双体一般的结构是什么？就是把中间这个拿掉，然后中间那个对，中间这个拿掉。这个中间那个船身的。对，就中间这个船身拿掉，然后就是它的它变成胖胖的。它就是船身在这里，它中间整个所以它结构上也会有就是难度结构就是在这里，就是这边角没做好崩坏，就是它是3两个嘛。它走是怎么？一样当什么？哦对，那我看过那个上很多啦。中间是空的。对，中间是空的。然后帆船很多双体3体，但是那种动力的比较少啊。像台湾的嘉宏，它也有做双体的游艇。最近这个比较夯，是因为它就是吃水浅，然后宽，然后比较快，然后所以可以做绿能船舶。所以你现在看到的绿能船舶几乎都是双体。出水比较浅的话，它容易翻。所以它用那个宽度加宽增加稳度，就是因为这样。双体所以才。对，按脚单体的话，所以它吃水深，它阻力就大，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3体有它的优点。然后我刚开始就是先简单的研究一下，就是可能使用这个产品会有什么人行为者这样子，然后它会在上面做什么功能，然后我再来区别它会做什么功能，然后再去规划那个空间。是，比方说就是有这一类的人嘛，就可能使用的会是情侣啊、背包客或家庭、行动不便者、商务人士，然后我可能会需要什么功能，比方使用电脑、上网。然后用那个逃生啊、甲板赛路啊，可能会有一些功能，然后我再用那些功能，就是我去决定可能要规划到什么空间。你这个是谁画的？我画的。你自己画的。但是有点把使用 case 把它改。所以你就最近才画的，还是画很久？是画很久。哇，这个就是我们讲的3D model。就是比方说清洁船员、服务人员，他会使用到什么空间，他会使用到什么功能，然后我假如定出这些功能以后，我再用一个空间去包括这个功能，就是我可能会在这个空间会做这些事，然后我就可以决定出，有这些功能，我决定出放什么空间，那个空间有点类似于。我想这样画，就类比啊，就是我这个东西这个领域可能没有。我看一下其他领域。有没有看过其他人这样画？说在做这件事嘛，就是规划空间的话，这个就是程式啊。这种你用程式画出来？不是啊，我是说这个 user case 就是程式语言的那个使用者案例，只是我把它改。就是因为我之前有看一阵子的写程式的东西，然后有看那个物件导向分析，然后是 user case 然后所以我就把它改。因为我觉得就是类似的电脑软体那边你就改。对，然后我就用那个 V10画。你这个用 V10画？对，我用 V10画，就是因为我觉得类似啊，所以我就把它类比过来，就是拿来用这样子。这个画点就像你没有学到的，就是比较嘛，就这样子。然后，所以我就有这些功能，比方说厨房，我厨师可能要在船上煮菜、送餐，那这些会有什么空间？有什么空间会在什么空间发生？我就做出这个空间。好，所以我知道我船上要厨房，这个产品要厨房，类似这样，所以就可以决定了空间。这是其中一张了，还有其他的5方。然后决定了那些空间以后，我把它放在 Google Earth 上这个图，然后我就决定出这些空间，这些都是空间。就是比方说那个旅客中心、登船区，然后那个行李房，汽车甲板、大厅什么。然后这些空间呢，就是这个是空间临接分析。它这个空间就是比方说，这个上面这些符号是连接关系，红色是必要，黄色就是想要，然后 nature 就是中立，就是要或不要都可以。然后这个蓝色是不想要，比方说我的旅客中心不想让登船区连在一起，我就是标示为不想要连在一起。然后这边有一个标示1嘛，就连接云，然后这边就有显示连接云就是不要连在一起的。所以我用这个表来决定。所以你那个是不连接在一起。
对，就是每个符号、每个连接符号，它都有一个原因的数字去标注。然后2号那个旅客中心和那个行李房我要连接在一起，就是2个空间彼此要放在一起的话，我就标示为2号。啊，不是，我就标示为必要，红色是必要，蓝色是不要，对，蓝色是不要，必要，对，然后红色2号就是你就去找红色2号的连接关系的那个表，那个东西的表啦，然后就是2号旅客中心，你就找它的原因，然后旅客中心不要，旅客中心必须和那个行李房连接在一起，以方便行李存放使用，所以我就可以，我在规划的时候我就可以去依据这些去判别。因为我之后空间设计的时候要怎样放在一起这样子。然后这个也是用那个软体。不是，这是直接用配的软体。对。然后这个方法我是从建筑系抄来，因为造船系上也。抄的不错。我都就是反正每个领域看一看，然后你会发现有一些方法，你发现你这个领域没有用过，你把它抄过来，感觉变创新，类似像这样。然后旁边有空间附注，这个空间附注就是我这个空间里面有一些规格，就是我可能面积要多大，我要放什么配备什么那些，可是我没办法塞在一张图，因为这个是比较上一层次的图面，然后我想要放在就是你想要看细节的话，我放一个连接，因为我这个全部都把它放在 Google Docs 上面，所以就是你想要看细节，就是空间里面要放什么配备啊，法规要什么那些，我就是放在一个连接里面。然后就是我就是放在 Google Docs 上，然后 Google Docs 上那个连接就连接这些表，这些文件，你点进去就会看到里面的文件规格，我的空间各个规格要怎样，然后要什么配备，然后要什么那些，然后我把这些共享给台船的人员用，就是他把一些需求或什么一些注意事项就写在一起，就是我们写的时候就是一起写的，编辑那个文件，就是他有什么需求就写在上面。他什么配备就写在上面，但是台船不开写，就是只有一个人在写，但是就是东西写的很少，所以很多都是我们自己在补。这本就是应该这样，所以你们补的时候，你再回去跟他们谈，都是要这样子。对，那我本来是希望就是，那既然我们是同样我们是一起开发的团队，那我们是用一个流程一个工具去共享一些资源文件，然后我们方便交谈，而不用每次都电话啊，然后 email 传来，慢慢就漏信这样子。所以我就是开 Google Docs 给他，他有在编辑，但是就是我不是说，因为他们内部不太做，所以你要他研究一个东西，他其实不太管，所以就会变成这样。所以后来有一些东西就变成我自己要去看法规，要自己去看那些设备要装什么那些。所以就是我刚刚决定那些空间嘛，那些空间付出就是连接在这里。然后最前面有一个产品描述，产品描述是比较一个 general 的，比方说船长要多少，船宽要多少，或是它要引擎要多少这样子，马力要多快，速度要多快这样子。里面的号码，0001、02、03，还有101、我让它排序而已。这个没有关系，这个只是排序而已。我只是让它排序好看。我觉得这个有代表意义，这是女生代表。对，然后就是你点刚刚那个附注。点刚刚这里面的这个附注，然后就会连接到它的其中一个文件这样，我会连接到其中的文件，然后你就可以看细部的需求，然后你有想要。这个是完全用 Google Document。对，我用 Google Document。那你用 Google Document。现在很多人都会这样用，就是比较方便。在讨论什么的话，就是连接到功能附注，然后就是可以看需求，看一些比较 detail 的。然后有了那些空间连接表以后，你再把那些图，就是换成另外一种更容易了解的图。比方说刚刚我说，比方说汽车甲板，旅客中心，比方说旅客中心要跟这里嘛，旅客中心要跟行李房连接，好，那我这边有一个红色出现，就是必要连接线，那它就用出现表示。我把它换成更容易理解的图面表示，对，就是红色，旅客中间和 luggage 要连接，所以它就是出现表示。然后，假如是想要连接在一起的话，就用细写表示。然后我这时候就是把空间摆一摆，这时候你就是在你的 CAD 上，我是用 CAD 的，其实他们会用手画，然后我是用 CAD，然后再加
写一些小软体，然后去改嘛。然后就是你就是可以看出，就是你摆放以后，你从刚刚那个图片换到这里，就可以清楚的看到，就是你的空间的摆放位置是怎样，大致的走向。那你那个大圈圈跟小圈圈，有的是有的相近，面积是有的是面积。哦，你说大圈圈嘛？对，有的是。这个大圈圈就是它的面积，就是我用它的比例啊，就是比方说这个900平方公尺。其实有接触到，有没有接触到？像那大圈圈中间还有。哦，那没有意义，我只是把它塞在一起。对，塞在一起，所以那个一般是不会塞在一起的，只是因为我这个已经做到后面，我想要改一些东西，我把它塞在一起。所以你那个是不一定要塞在一起，塞在一起是。其实有一个意义就是，你这两个空间假如是属于同样性质的，你就把它框起来，然后你可以把它归类为同一个空间，就是它是抽象的跟上层，就是。所以，但是你那个你那个 overlap， 就是说你这个大圈圈跟小圈圈有重叠的地方，在重叠地方面积。哦，没意义。但其实我只是要表示这几个空间可以连在一起。比方说，然后还有其实这种图有一些看的方法，像是这 economy class 嘛，这是商务舱，经济舱。然后它跟这个 pure office 是那个，这有点类似那种随身行李房。它跟这个空间的连接关系是只有单一一个连接关系，其实就是代表这个空间可以整合到这个大空间里面。这个空间就很小，它不需要太大空间。然后它是跟它连接，那代表其实它可以整合进去。所以你可以说画在里面。我可以画在里面。大区间里面。然后你就这个面积变大，它是更上层的空间，就是包括。就是说你这个大的空间，包括你那个小。对，可以这样做，对，可以改。这图面没有一定，但是就是它一些规则，那你可以去改它。然后你有了这些以后，因为这是平面的，你这样我看不出3D 走向，所以我又把它改了一下。这个建筑系我就没看到，我就把它改一下，就是把它改成3维，就是比方说刚刚这些必要连接线，你现在就把它看成走道或是通道，然后在3维的 CAD 软体上面移动，就是上下移嘛。然后那些必要连接你就看成街道，就是楼梯啦，看成必要通道那些走廊什么那些，然后你去移动你的空间。那有没有这样画吗？没有，这一个图就没有，我就比较没看到，建筑系就比较就自己改。那造船的人没有这样画。造船就没有，所以我硕士论文讲一讲。